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日9月18号公司中岛新闻。我是柯幸珠，新闻一开始来关心今什么重要的新闻内容。中岛风台烦恼未来啊！气象局今日透早5点半发布陆上风台警报，暴风圈估计今日暗时会影响咱台湾。社会福利团体邀请弱势囡仔手工制作全台湾第一摆看到的手工创意月饼。 局长家只跳歌跳舞出名的金鸡演社有新的作品哦，小等来带大家先来看卖。新闻一开始，咱们来关心这风台，中岛的风台烦恼未来啊！气象局昨暝昨昏半暝发布海上风台警报，今日透早5点半嘛发布陆上的风台警报。气象局是估计讲，暴风圈今日暗时就影响咱台湾的陆地，从今明仔中岛风台中心就会按华东的地区来登陆。气象局嘛特别提醒，今日各地风雨是愈暗愈大，尤其是北部、东北部，也有东部地区，阵风有机会出现16级。 西部沿海地区要预防海水倒灌。规个天顶拢大乌云，有当时啊，阁落一阵的大雨。因为中岛风台烦恼比已经愈来愈靠近台湾，即马是伫咧发展正东风440公里的海面上，以每点钟15到18公里速度向西边刷领动。气象局伫咧拜五暗时发布了海上风台警报，拜六透早5点半，搁再发布陆上风台警报。 气象局估计，上近伫礼拜日中岛风台中心就会登陆华东地区。应该在明天中午之前，中午前后啦，这段时间有机会，它的中心会在这个台湾东部这个地方来登陆。 气象局表示，烦恼比风台环流的结果正值，近中心上大的风速增加到每1秒43公尺，相当是14级风；瞬间上大的阵风每1秒是53公尺，相当是16级风。而且暴风圈一个不断变大的趋势，所以全台湾拢有可能会出现强风大雨，尤其这么多是中秋的晚流，西半部沿海地区一定要严防海水倒灌。那19号一直到20号也正好这个时间。 适逢大潮期间，所以在西南部沿海低洼地区也要慎防海水倒灌这种情形。风台即马是愈来愈靠近台湾本岛，自拜六开始，各地风雨是愈换愈大，尤其是半暝以后到礼拜透早，气象局特别提醒一个中南部的北部水灾重点地区，一定要注意风雨的威胁，提早做好防台准备。记者综合报道。